龙吉秀眉轻皱，我确实不知，就如师父您此前猜测那般，我确实是心神一个恍惚，睁眼已是闯下了祸事。啊，瑶池本就规矩极严，若当时无师父相护，那燃灯只要借势指责，母亲定是要重重罚我，说不得我都不能在天宫待了呢。陛下与娘娘执掌天阙，对自己儿女要求过于严厉，其实也是可以理解的。龙吉知道的，师父。生在天帝家中，弟子定不能让父亲和母亲蒙羞。能拜得师父为师，也算是圆了弟子多年的心愿。师父，我可以住在这太白宫中吗？还是多陪陪你母亲吧。李长寿面露歉然，平日里若无旁事，为师也要修行，只能定时为你讲解太清道。哦。龙吉鼓起两边的嘴角，下唇向外嘟囔着，突然又眨眨眼。师父，您本体在哪修行？我可否去师父膝前侍奉？李长寿嘴角一撇，你有个师叔照顾，不必担心。师叔？龙吉双目放光。是女师叔吗？不错。龙吉眼中顿时燃起了八卦真火，惊奇地问，师父，你除了云霄师娘，还有个小师娘吗？大概云霄师娘都不介意的吗？应该介意。这个也是一个比较棘手的问题啊。莫要多问了，以后若能让你知晓，自会让你知晓。哦，弟子多言了。龙吉吐了吐舌尖，又忍不住眨眨眼，小声问，那恒娥仙子呢？巴拉一下，龙吉捂着额头一阵心虚的轻笑。李长寿摇摇头，去那边角落看看，为师还为你准备了一些小惊喜。师父您还费心做什么？龙吉顿时来了精神，喜滋滋地跑去了角落中，踏入一处李长寿刚布置的障眼阵法，见到了一个简单的小隔间，其内摆着床榻、座椅和木橱，布置得十分雅致。老师，这是弟子歇息的住处吗？那是为师安放化身之地，你的惊喜在左侧的角落。拿起桌子上的粉色宝囊，打开看看吧。啊，里面有3口大箱子。是。障眼阵法之中，龙吉的额头满是黑线，看着面前打开的木箱子，看着其内那熟悉的作业卷轴样式，双目逐渐的失去高光。李长寿那淡定的嗓音飘了过来，这些是你未做完的谋略题，为师细心的帮你整理了下来，1年内做完，1年后再过来，为师会考教你谋略之法，以及你对太清道涵的感悟。收徒第4天达成授之成就，诗词图笑。收徒第4天获得授之徽章，是否求您做个人吧？正此时，在殿外赶来的金翅大鹏鸟目中流出了满满的羡慕，但他也知道自己悟性太差，资质太差，虽然是石凤之子，但是暂时还没有资格正式的拜入老师门下，他还不配。李长寿的嗓音自前方飘来，金鹏行色匆匆，可是有什么麻烦？老师。金翅大鹏鸟立刻停下遐想，在怀中拿出了一枚玉符，送到李长寿面前，正色道，刚刚仙盟来报，于一处大千世界中发现几头凶魔，实力强悍，已让仙盟死伤数十名仙人。仙盟副盟主卞老夫人的求援玉符在此，想让您调1、2位高手前去助阵。凶魔？李长寿打开玉符看了几眼，又仔细地瞧了一阵，不由哑然。仙盟死伤数十名仙人是下，这字里行间的暗示，那几头凶魔所在之地有远古异宝，而且极有可能是鹿神枪的残片。李长寿思忖一二，在袖中取出几只指道人，用仙力推到了金翅大鹏鸟的手中。金鹏，此事就交给你来处置，应当是与鹿神枪碎片有关。多谢老师信任。金鹏低头行礼，目中略带激动。莫急，你想如何处理此事？
金鹏仔细思索，知道这是老师在考教自己，脚踝上的金环轻轻闪烁光亮。自是去找卞老夫人会合，而后问清楚此事具体，待天庭安抚那些受伤的仙人，再快刀斩乱麻，将凶魔诛除，宣扬天庭威势。能想到这一步着实不错，但还有些不够。你要时刻牢记3个原则：其一，在外行走时，便是谁都不可信，心底要时刻保持疑心；其二，时刻自查，多问问自己这么做是否冒险，是否欠妥；其三，若遇到危险立刻撤退，将你的急速发挥到极致，不可贪宝，不可怒急攻心。而今正是大劫劫运弥漫时，再小心都不算为过。金鹏闻言，目中满是感动，低头深深一礼：老师放心，弟子会稳中求胜，遇到强敌立刻后撤。去吧。老师师姐，弟子告退。金鹏对侧旁飘来的龙吉拱拱手，转身踏步而行，走出了风萧萧兮的悲壮，也走出了凤族残存的骄傲。侧旁的龙吉轻抿红唇，忍不住歪了一下头。这真的是当初那位谈笑间一闯天庭，扬言要一亲衡娥芳泽的狂鸟金鹏吗？龙吉横声感慨，看向自己的亲师傅的目光满是敬佩，又带着一点点的敬畏。哇，都说本性难移，那是高人未遇，家事当真，太稳健了。数个月之后，李长寿等来了金鹏的好消息，手中的陆神枪残快顺利加1。李长寿也没有多等，就带着金鹏去了一次兜率宫。这一次老君又外出云游去了，且早已经料到了李长寿要来，就让李长寿将小陆神枪和2块陆神枪残片放在兜率宫中，老君回来便炼制。李长寿忍不住多问了一嘴：老君找牛去了？小金小银对视一眼，前者哈哈大笑，后者摆了个苦瓜脸。小金道：老君这次是坐在云上出去的，听老君话中意思，似是去混沌海中搜寻陆神枪碎片，帮长庚师兄打造一把神兵利刃呢。小银叹道：师兄，您有空就去催催老牛，他也不知道去了哪，外面也没有灵丹和蟠桃，当真不知是被什么宝贝给迷住了。是银发少女，银发少女啊喂！李长寿想了想，便应下了此事。我去想办法寻他踪迹。可有什么能用的宝物？这个。小银拿出一只红绳，其上金光闪闪。这是老君勒袍用的黄金绳，绳子末端可指向要寻生灵所在方位，遇到这生灵就可将其捆起来。牛的气息我们都已经汇进去了。那就好。李长寿将黄金绳接了过来，笑道：估计要花费一些时。长庚师兄您先忙正事就好。小银嘿嘿笑着：反正下次老君要用牛的时候也该小金去了。小金瞬间就成了苦瓜脸，金鹏在旁边笑出了声。临走的时候，金鹏还跟2位童子互作道揖。西游劫难3大妖王的友谊之船就如此开始了荡漾，还跨了山头。兜率宫的正事，李长寿自然不敢耽误。待指道人暗中将黄金绳送到渡仙门的附近，李长寿立刻开始安排，迅速派出小琼峰外围常备第1纸人军团。当然了，这个军团是以套娃的形式存在，实际外出的还是顶着一缕玄黄塔威能的车夫指道人。将黄金绳提在掌中，尾穗儿轻轻飘起，指向了正南方向。李长寿施展水遁，一路风驰电掣，四处搜寻青牛的踪迹。牛确实不像话，只顾着去追求自己的幸福，做棋的事业都给搁置下了。行至南赡部洲路段的东海海滨某处，李长寿的心念一动，身形自水中画出，化作一缕清风，飘去了一处熟悉的区域。
看望一下被自己安置在这里的小河神。上次自己故意打击报复了河神一次，带着河神去看了3处早已被龙族占了的好去处，估计把这个家伙郁闷得不轻。自己当时确实是有点气，现在这气也消了，还是给他换个正常点的地方吧，混一点香火功德，凝聚一个简单的功德法身。堂堂太白金星，天庭普通全神，还能跟品阶都不入，天庭散仙都不算的小河神计较不成？不多时，李长寿寻到了河神那微弱的神力所在之处，恰好看到了一名年轻的樵夫扛着一捆柴从侧旁路过。神力微微波动，李长寿定睛看去，双目之中绽放水蓝光华，立刻看到了在河墩处躲着用神力偷斧子的书生河神。我上辈子流传的神话故事小寓言都是这么搞出来的。就听咚的一声，斧头落在河神之中，那名年轻的樵夫却丝毫不为所动，还叹了一口气，有些疲倦地扭过头来。正此时，河面金光闪耀，一道身穿儒雅长袍的人影在河水中冒出了一半。年轻的樵夫哟，你钓的是这只金镶玉斧头呢，还是这只玄铁重斧呢，还是这只普普通通的祖传斧头呢？那年轻樵夫眉头一皱，嘴角一抿，叹道：是个樵夫路过这里您都出手，每次都用法术做这种障眼法，然后偷偷把斧头放回我们家里面，您这样有意思吗？隔壁村年轻人遇到的仙神鬼怪都是妙龄女子，就我们村是您一个男神仙，我们村现在很没面子，方圆300里都抬不起头来，姑娘们都不想嫁过来，怕过河的时候您突然钻出来。您这一套都用这么久了，能不能求个变化呀？言罢，这樵夫摇了摇头，扛着木柴摇头而去，留下河神在那低着头看着自己手中的斧头，满脸颓然地缩回了河水之中。又失败了。一连串的重物砸入河水之中的响动，河神定睛看去，却见一只只金银斧头落满了河底，心底同时泛起了一段术法口诀。这是变形术。与此同时，几声轻笑在河神耳畔响起，是那么的熟悉，也是那么的温暖。做神仙嘛，最重要的当然是开心了。云上，李长寿的身形一闪而没，循着黄金绳所指，直往南海深处遁去。阿牛去哪儿了呢？李长寿追出南海，飞入3000世界，在虚空之中不断的探寻。路过10数座大千世界，他手中的黄金绳抬起的幅度越大，就表明他距离青牛越近。这是游山玩水还是度蜜月去了？李长寿眉头轻皱，心底一阵纠结。该不会我找到老牛的时候，那银发少女铁扇抱着一名襁褓中的婴孩，老牛在旁边嘿嘿笑着，拿着芭蕉扇轻轻扇风，对吧？心底如此想着，黄金绳轻轻晃动。李长寿抬头看去，肉眼可见前方有一片光斑，仔细地感应了一下，便知那是一处生灵繁多的繁华世界。施展遁法悄悄靠近，李长寿将黄金绳绑在手腕上，免得遇到青牛之后，这黄金绳自行就飞出去把青牛给捆了，要是打扰了青牛的好事，反而不美。但是李长寿万万没有想到啊，他寻到青牛时，这头牛竟然准备犯错误。大千世界大多是仙凡混杂，此地也是这般。青牛所在的城池就分为上下2部分，上方是一座宏伟的仙岛，仙岛之上高楼仙阁，自成仙城。仙岛之下是一片与此岛轮廓对应的湖泊，湖泊周遭的一排排屋舍鳞次栉比，也是颇为繁华。李长寿赶到此地时，已经是入夜时分了。上方的仙城中，华灯异彩的花楼街巷传出阵阵乐声，
各处隔绝大阵、防护大阵流转的仙光遮住了那如女子浅浅眉角的月牙。施展变化之法，化作一名中年道者，落在这仙城之外，持一把仙宝折扇，浇了一点灵石，就顺利入内，朝着青牛所在的花楼而去。这是怎么了？仙石探查到青牛化成人形，顶着犄角，身着长袍，在花楼一处雅间中闷头喝酒。他面前有10多名花枝招展的美貌女子翩然起舞，这些女子一个个颇为貌美，且修为都在元仙境。今晚的消费肯定不低呀。李长寿的心底不由有些嘀咕，青牛跟铁扇闹掰了，还是铁扇提前遇到另外一头牛了？又或者是这小两口吵了架，青牛气愤之下来这里寻欢解闷？李长寿找了一个肃静点的茶楼，暗中观察了青牛一阵，发现青牛确实是在借酒消愁，那双眼睛都没往前面10几个仙子身上瞄过。青牛低头一叹，看着掌心2把小巧的芭蕉扇，目中满是惆怅，喃喃道：小扇子，我到底做错了什么？你为什么要突然赶走我？李长寿的心底一叹，知道这老牛应该是情场失了意，想来这个地方来放纵一下自己，却发现其他女子都看不得眼，入不得心。是头痴情牛。故李长寿并未直接现身，只是在旁边看了一阵，